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安然若风。前段时间我不是用千岛格的布料给自己做了一身香奈儿风的套装吗？这次我用毛线给自己织了一条配套的千鸟格的围巾。没错，这种千鸟格是可以用毛线织出来的。这个织法呢非常简单，而且织出来以后它是两面都可以戴的。这面的话就是黑色多一点，然后翻过来我们看，这面就是白色多一点。喜欢哪面都可以拿哪面当正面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开始学这条围巾的织法吧。用到的东西就是毛线还有钩针，我用的是4.25毫米的钩针。起头的话用哪个颜色都可以，我就用黑色了。起头的方法是右手握住线头，左手3根手指，右手把毛线从手指后面绕过来，压住前面这节毛线，然后把被压在下面的这部分压过来，然后再从下面穿回来，把穿回来的这部分拉出来，然后把高针穿过这个环儿，把毛线拉展，这个头就起好了。然后我们先织一行辫子针，辫子针织法是钩针勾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儿，这就是一个辫子针。钩针勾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儿，这就是2个。这一行辫子针呢，起的是围巾的宽度，你可以织任意针数，只要是单数就可以。这行辫子针织完，我们看钩针上这个环不算一针，然后下面这个2条线组成的一个 V 字，这个是第一个辫子针，然后我们要跳过第一针，在第2个 V 字，也就是第2个辫子针的位置织一个短针。短针的织法是钩针从这个 V 字这条线穿过去，然后把线勾回来。现在钩针上有2个环，我们勾住线穿过这2个环，这就是一个短针。然后下针的地方我们要织一个长针，长针织法是钩针绕线，然后从下一个 V 字这条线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。现在我们钩针上有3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钩针上还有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然后第3针我们再织一个短针，钩针从这个 V 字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钩针上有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全部2个环。然后第4针我们再织长针，钩针绕线，从下一个 V 字上面这条线穿过去，然后把线勾回来。钩针上有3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勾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这行就是这样的，我们单数针织短针，双数针织长针，这样把这一行织完，你最后一针应该是一个长针。现在我们该织最后一个长针了，方法还是钩针绕线，从最后一个 V 字这条线穿过去，然后把线勾回来，然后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。现在不是应该勾住线穿过后2个环了吗？我们不穿，我们拿另一个颜色的线，把它这样在手指上绕一下，然后用钩针把它勾过钩针上的2个环，这是我们换线。然后现在我们用这个第2个颜色的线织一个辫子针，辫子针还是钩针勾住毛线，穿过钩针上的环。然后现在我们把这个转过来，转过来以后，我们把之前的这条黑线，还有刚才的这个白色线的线头，我们跟这个并在一起，跟我们刚织完的这行并在一起。然后我们接下来要织的时候呢，就要把这2条线都织在里面。我们首先还是在第1针的位置，就是这2条黑线组成的这个 V 字，在这儿织一个短针，方法是钩针从这个 V 字下面穿过去，穿过这2条线，然后呢，这2条线要织进去呢，我们就把这2条线一起并过来，并过来这条黑线还有这个白色线的线头，然后把钩针勾过来。现在钩针上有2个环，我们勾住线穿过这2个环。然后下针呢，第2针我们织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然后从这个 V 字下面穿过去。穿过去的时候呢，把这2条线还是并在一起，挨住它，然后把白线勾回来。
现在钩针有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其实这一行的织法跟前一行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们单数的针织短针，双数的针织长针，只不过织的同时，我们要把这2条线并在旁边一起织进来。下一针短针，钩针从这个 V 字黑线这2条线，这个 V 字穿过去，把这2条线跟这个 V 字并在一起，然后把线勾过来，钩针2个环，钩住线穿过这2个环。下一针是长针，钩针绕线，从下一个 V 字下面穿过去，这2条线并在里面，然后把线勾过来，钩针上有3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，就这样把这一行织完。最后一针呢，又是长针，钩针绕线，从最后针地方穿过去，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剩下这2个环的时候呢，我们不勾了，我们又换上这条黑色的线，然后勾着黑色的线穿过这2个环，然后我们现在织一个辫子针，然后把它转过来，转过来以后，我们要织其实又跟前一行一样了。我们首先在第1针的位置织一个短针，织的同时要把这个白线，前一行这个白线织在里面，钩针从这个 V 字，这2条白线组成 V 字下面穿过去，然后这个白线并在旁边，把黑线勾回来，钩住线穿过这2个环，一个短针，然后第2针我们织长针，钩针绕线，从下面这个 V 字下一个 V 字，这2条白线组成 V 字穿过去，这条白线并在旁边，然后把线勾回来，钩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钩住线穿过剩下2个环。第3针又是短针，钩针从 V 字下面，看这 V 字白线看得比较清楚，前一行黑线的我看的不是很清楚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白线并在旁边，然后把线勾回来，钩住线穿过2个环，然后下一针又是织长针，绕线从下一个 V 字下面穿过去，白线并在旁边，把线勾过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穿过剩下2个环，就这样子一针短针一针长针把这行织完。最后一针我们看又该织长针了，还是钩针绕线，从最后一针的位置最后一个 V 字穿过去，白线并在旁边，然后把线勾回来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然后不是应该勾住这个黑线穿过这2个环的吗？我们不用黑线了，我们用白色的线，白色的线穿过这2个环，这样这一行就织完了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还是织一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，转过来以后又跟前一行一样了，我们把黑线并在旁边，然后用白线在单数的针数织短针，双数的针数织长针。首先我们在第1针的位置织一个短针，要把黑线并在旁边，然后第2针的位置织一个长针，记得把这个黑线并在旁边。就这样一针短针一针长针的把这一行织完。另外就是每行的第1针都是短针，还有每行的最后一针都是长针。最后一针又是长针，钩针绕线，从最后一针穿过去，别忘了这个黑线并在里头，勾住线穿过前2个环，然后这时候又要换线了，用这个黑线过来，一个辫子针，然后转过来，又跟我们之前几行一样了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呢，就是重复这几行我们织的，就是单数针织短针，双数针织长针，然后每行织到头换一次线，织到你满意的长度，这条围巾就织完了。